中山医大爆丑闻，医科生用 LINE 作弊。优秀的医科生竟然传出集体作弊，有学生在中山医大脸书社群留言，痛斥上周四的有机化学期末考有人作弊，行为太丢脸。投诉学生指出，考前就听到同学窃窃私语，但他不以为意，考试时照规定手机要关机，但却有人只把手机转成静音，并透过 LINE 群组互相讨论答案，作弊者至少十人。因作弊情形太夸张引发争议，事后有学生和家长抗议，但监考老师却说查无作弊实证，消极应对。校方甚至一度要求全部重考。经过医学系一年级学生串联抗议，才改成再安排一次考试，让学生自由参加，可以选较高分的成绩登记。学生怒批，才一年级就作弊，未来六年都要作弊吗？帮病人开刀有办法作弊吗？但校方回应，不能光凭脸书po文就认定有人作弊。董新闻台中报道。